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AYO 手把手教你 UDK。那接续我们之前密码锁，那相信大家马丁尼都设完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设置让它每个锁转到正确的面的时候，然后才会打开门。那所以打开我们的 Kismet。那这边要用的是一个计数器。那首先我们来新增。那这边用整数型的计数器就可以了。那这边用的方法就是，当它转到正确的面的时候，就让这个计数器在一个整数上面加一。那就是当转离正确的面的时候，那就让它减一。那因为我们呢，那个动态的模型它第一开始的面是9，那所以说，就一开始就是有一个正确的面了。那所以说我们要在最一开始就要给它一个1的整数，所以呢，我们这边的整数就先给它一个1。那一样是要也是要给它一个名字。那密码是9527，就给它一个9527的名字。那第一个马提尼呢，它就已经在9的面，但是它播放的动画是由9转到5，所以我们第一个计数器它要设置-1，就是因为是转到不正确的面。那最下面是由5转到9，那就是要加1，所以再复制一个。那它的 A 一样都是连到9527这边，因为是要计算到它身上，所以这边就要给它1。那接下来再复制一个。那第二个是5呢，那所以由9转到5，所以这边就是要给它加1。那再下来，这边就要减1。那都是一样重复性的动作，所以就不多做解说了，都是一样加1减1加1减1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设置完所有的计数器之后，那我们就到最上面。那这个马提尼呢是门打开的动画，那我们给它一个 trigger。好，把它放到门前面，放正一点。那当然了，就是要把它加到我们 Kismet 里面。那这边用 Touch 就好了。那不要忘记，为了预防那些一直摸的人，所以我们 Count 要把它设成0。那这边就要再加一个 Compare。那 Compare 之前有在前几个范例有稍微提到过，所以这边就不多做解说咯。那也是一样，当我们 Trigger Touch 到的时候，然后开始计算。那我们有4个，每个都加1的话，那我们就是要比较的是一个4的值。那要跟谁比较呢？那当然就是我们的9527，所以说我们那边再加一个 NaN 的值。好，那这个NaN当然就是9527啦。
那当然了，就是全部都正确以后，它会有个9527，它就会产生一个4的值，那跟我们这个 B 这个4来比较，那是 A 等于 B 的话，那就要触发 play 这个马丁尼的动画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来测试一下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把它来个9257好了。好，再来开来看，好，门就不会开了。那我们把它回到正确的9527，然后再来触发一下这个门。好，这个门就可以打开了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完成一个非常简单的密码锁教学。那可以控制就是这个门的动作。那也可以用在很多地方。那接下来就请各位同学自己发挥。那这一步的教学就到这边为止，谢谢大家。